圆周运动是不是还没讲？为什么圆周运动讲了吗？二四四，我以为你讲了吗？啊？一点点，我以为你应该是讲了吧？四十九页，惯例二跟惯例三有没有讲？没有，不可能吧？为什么我们有没有讲？有啦，惯例二跟惯例三应该讲完吧？我上次是说我们先上万有引力的部分。一晨你在干嘛？没有。不要动，我没有说你可以动。我上次说二至四是不是先讲万有引力，然后讲完之后我们再回来讲圆周运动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我们现在呢，应该是要把圆周运动的部分补起来哦。好，什么东西？惯例二还没讲。惯例二还没讲。没讲，对，没讲，还没讲，还没讲完。收藏牛顿符号，对，然后下次可以讲。哦，是哦，好，没关系，马上赶快，好，我大概想起来了，好 ，OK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呢，就把万有引力讲完了。今天再，然后再进入到一点圆周运动。所以，我们现在看一下万有引力的部分。来，专心喽！哈，这章节二十四很重要。来，万有引力的概念，我们上次是不是有提出来说，这个是呢牛顿哦所提出来的一个理论，对不对？哦，那当初啊，牛顿在什么哪一个星球上面生存？火星。地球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哦，故事书都告诉我们，牛顿呢，他坐在一棵苹果树下，然后是被一颗苹果呢打到。对不对？哦，苹果掉下来呢，打到牛顿，哦，打到我们伟大的牛顿先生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他才呢提出来了所谓的万有引力的一个概念，哦，让我们地球上的所有的人呢认识了原来有这个力量的存在，哦，真的是非常的伟大的，我们必须要向他致敬，好不好？那我们要来了解一下呢，他到底是如何？从这个过程之中啊，想到这些东西的，我们现在要操作的事情就是啊，我们呢模拟一下牛顿当初啊被苹果打到的时候，脑袋里面在想什么啊？我们试图的呢来猜猜看他当初是怎么想的。来，注意，如果你是牛顿，当初你被那个苹果打到的时候，你心里的想法是什么？我会把树砍掉，把苹果吃掉。是不是啊？不是，我应该很好奇说，哎，我坐在那边，我又没有惹你，你苹果为什么要打我呢？哦，不行，我们要想，我们活着哦，我思故我在，对不对？所以，我们总是呢，要对我们未知的事情啊，充满好奇心，这样才好玩。哦，所以人都觉得很奇怪啊，苹果没事打我干什么？他就觉得啊，苹果它在树上，它掉下来了。一定是啊，哦，某一个人叫他掉下来，或者说呢，某一个未知的东西啊，哦，驱使他往下掉，对不对？否则一个东西好好的在这边，他怎么会掉下来呢？他怎么会左移右移？他怎么会掉下来？没事，不会掉下来嘛。所以牛顿就觉得说，一定有一个人在拉着这个苹果，试图的呢，哦，让他往下掉。来，请进。哦，所以呢，这个力量。牛顿就认为说有一个力量，哦，拉着这个苹果让它往下掉，哦，那这力量呢就是我们后来所知道的万有引力。所以这个地方我们建立一个默契，如果在 F 右下角呢下一个小写的 G， 代表的呢就是万有引力的精神，可以吗？然后呢，牛顿他想了这件事情之后呢，他就要再去研究一下，那么这个万有引力的大小。到底该怎么来表示？哦，他就在想，到底是谁在拉了这个苹果？
哦，而且他觉得说苹果打到他的头，让他觉得很痛，所以他想要知道一下呢，让苹果这力量到底有多大。于是呢，他才展开了一连串的研究跟分析，最后才导出了这个公式出来。哦，那牛顿他觉得说，拉苹果掉下来这个人啊，并不是我。那如果不是牛顿本人的话，那应该是谁？他认为是地球在拉，因为地球的质量很大。我说地球质量比较大，哎，哦，地球质量非常大，哦，他认为是地球在拉着这个苹果，让它往下掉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如果你是牛顿，你会做什么事情？把车拉来。我跟你讲，如果我是牛顿哦，我会做一件事，你知道什么事情吗？来，注意听，我会把这个苹果换成什么，你知道吗？榴莲。铅球。铅球好吗？哎，那我问你一件事情哦，你被苹果打到比较痛，还是被铅球打到比较痛？铅球。应该是。应该是铅球吧？对不对？哦，我知道了。我问你们说哦，苹果比较痛还是铅球比较痛？都会说苹果。那我问另外一个人就会回答铅球。请问你被苹果打到比较爽，还是被铅球打到比较爽？苹果。你们这些，这是为了反对而反对。好，认真的，认真的哦，不要开玩笑。好，那录影为证，录影为证。来回答我一件事情哦。好，请问你被苹果打到比较痛，还是被铅球打到比较痛？铅球。被铅球打到比较痛，对不对？哎，问题来了。问题来了，如果你是牛顿的话，来有什么事情吗？传纸条要送给我看吗？他说你好帅。事实就不用说了啊，说起来。他说你的胸毛好酷。好，事实就不用说了，说起来。啊，羡慕吗？老师，我也想要。你想要？我都没有。你告诉我。
然而呢，我已经确定一件事情了，哦，只要是呢，有一个地球，一个大大的质量体，然后另外一个人呢，也具有质量的话，他们之间呢，就会存在一个交互作用力，叫做万有引力，可以吗？那我说过，我把这力量呢，写成 Fg 来表示，哦，好，那我问你一件事情哦，哦，你用你的直觉去想就好，啊，哦，假如你是牛顿，他刚刚怎么想？我们刚刚是不是说了一件事情？苹果换成铅球，结果打到比较痛，可见得呢，哦，万有引力跟质量有没有关系？有。哦，跟质量有关系。啊，你现在有几个人有质量？两个人有质量，那又跟质量有关系，所以他一定跟这两个质量通通怎么样？有关系，合理不合理？合理。合理哦，合理哦。而且我们发现啊，质量越大的人啊，他的万有引力就应该越大。越强，对不对？所以它是有一个成正比的概念，好不好？两个人要把它乘在一起。那再来问你一件事情哦，如果我把这两个人之间的距离拉得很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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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时候呢，他们之间的引力会变得比较小还是比较大？变得比较小，这是不是很合理？你要怎么想呢？哦，用一个没有感觉的磁铁，有没有玩过？有。磁铁呢，是不是啊？你要吸回纹针。你是要靠着近近的才吸得起来，对。如果你拿得太远，是不是就完全没有作用了？所以很明显的知道呢，这种吸引力啊，距离如果越远的话，就会变得越小，对不对 ？OK， 那如果是这么说的话呢，我们该怎么来把这个距离呢放到我们的关系式里面？来，你注意喽，我现在要做的事情呢，是试图的把万有引力呢以数学的形式表示出来。那数学告诉我们，如果距离越大，其值越小的话，我把距离放在分母还分子？分母，我是应该放在分母，对不对？哦，但是这样子还没完哦。后来牛顿去做实验发现啊，我并不是直接跟距离成反比，而是跟距离的平方成反比。哦，可以吗？这个二是你们特别要记住的地方。那你说老师为什么四二不是三？哦，我跟你讲，这个就是大自然奥妙的地方，它就这么刚好是二。哦，那它这个原因是这样，它的结果是二，然后我们人类呢是后来经过测量之后呢，透过很多的数据呢做统计跟计算之后呢，才发现原来真的是二。好不好？所以这是一个物理之美，你懂意思吗？哦，它不是 1.5， 它不是 2.5， 不是 3， 它就是2。哦，现在是一个很漂亮的关系。然而呢，这等号就这样成立了，对不对？哎，你要想一下哦，你脑袋要想一下哦，我要不喜欢就直接叫你背下来，我需要一些思考。你看啊，老师照你这样子讲，我把两个具有质量的人的哦。质量乘在一起，然后再除以他们距离的平方，是不是就他们之间的作用力？对不对？好，那现在假设一件事情，大方几公斤？100，我80，乘出来多，乘下来多少？8000。8000，然后我们之间的距离差不多1公尺，对不对？8000除以1是多少？8000。所以我们之间的作用力叫做8000，怎么顿？牛顿。那8000牛顿呢？我换成公斤重是几公斤重？8。啊？牛顿换公斤呢？除以9.8吧。对。这个不能有问题哦，不要吓我啊，可以吗？那我们假装除以10啊，好不好？所以是800公斤重。哎，大胖，请问你有感受到一个800公斤重的力量把你吸过来吗？没有嘛。所以这个代表我们算的是什么？等效，哎，对不对？对。对哦。对。可见的这个等式还没成立，我必须要再补一个修正项才会成立。这个就是我们呢重要的 G，哦，就是我们的引力常数或者是重力常数，可以吗？好，那这个常数的量值大约是多少呢？我写给你好，虽然这个你不用问，它大概是6.67乘以10的负10。8次方，我没记错的话，应该是10的负18次方。
好、哦，你想哦，我刚刚800公斤再乘以这个东西，就变得非常的微不足道了，懂我意思吗？所以这是为什么我们彼此之间明明就有万有引力的存在，可是我却没有感觉的原因在这里，懂不懂？怎么样？啊？啊？哦。可以吗 ？OK， 所以我们到这个地方呢，才把我们万有引力的数学公式呢写了出来哦。所以你当然能够透过我们刚刚的理解跟推导呢，把它接受最好。那、啊、如果你真的不行的人，你至少要把这个关系图以及这个数学公式呢背下来，可以吗？好、哦，那就这样完了吗？当然还没有，还有什么东西呢？是我们必须要认识的。来，注意看一下。我说过，万有引力刚刚说了什么力？是一种吸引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先回来苹果这个地方，来，抬头。我的苹果呢，是受到地球吸引往下掉，对不对？可是在此同时啊，我说过哦，输人不输阵，你吸我，我也要怎样？吸。对。所以苹果被你地球吸的同时啊，哦，它会不会吸你地球？会啊，所以地球呢也会受到一个大小量子呢，也是 FG 的人呢被它吸。哦，那这时候我们检查一下，请问你此时苹果受到的万有引力跟地球受到的万有引力，它们是一组什么力啊？怪力。好好笑哦。来。万大不力。来，我们来检查一下，你们会学过的就是。两个力量来讨论的，大概要不是平衡力，要不就是作用力跟反作用力。检查一下，它们大小有没有相等？有。方向呢？相反。有没有作用在同条直线？有。有没有作用在不同的物体上？有。一个人作用一个，有没有？对。哦、有没有同生同灭？有。哦，它有同生同灭哦，可以吗？因为当我把这个质量拿掉的时候，你地球根本没有人可以吸了，所以它中间这个力量呢？就没有存在的意义了，懂吗？哦，所以这是一种作用力跟反作用力。哦，那我们在这地方也画出来，你看啊、哦，我这样画，录音机关掉。